啊，闻到了非常浓郁的香味儿，应该已经在做潮州美食了。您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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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山哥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欢迎到潮州来。刚才我是闻着这个味儿找到你们家了啊！你现在正在做的是什么呢？这不大过年吗？知道您又来了，准备一点果肉，我们潮州的传统美食。那您刚才说的这个炸果肉，是不是咱们潮汕地区新春必吃的一份美食呢？对，也是一道传统的潮州菜。这个果指的是水果，现在这个马蹄正当季，就用这个马蹄。应该很脆啊，夹在里面。对，会脆也会甜。然后这个肉就是用猪肉来做。看还有很多辅食啊。还有芋头、鸡蛋、蒜苗。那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冬瓜糖，我们潮州话叫做冬瓜翅。这个配料是我们等一会儿要加到这个肉里的，是吗？对。炸果肉的话，一般最难的一步是什么呢？其实就是包果肉。包果肉。对。有什么特别之处吗？有一个特别的材料。特别的材料。对。哦，这是什么呢？我们潮州话叫做喇叭山。很好看，哇！这不能说破，说破等下把我漏了。刚才呢，山哥已经把这个炸果肉的馅儿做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里面就是肉，还有山芋、冬瓜、水果，对，马蹄啊，都有。最特别的一步了，关键的一步，包果肉。包果肉，对，就是用这个猪油网，然后把这个肉包在里面，是吗？是的。啊，那您教教我有什么样的这个窍门吗？首先要轻拿轻放，因为这个猪油网非常的薄。整理平，看哪个位置比较好包，不会破。先把这个猪油网展开。好，咱们把这个线可以上这个网啊。然后边边这里，把它压过来，卷，还有卷，这样子不会露出。那我们一般会卷几层呢？2、3层就够了。2、3层哈。那我们做完这个的话，是直接下锅蒸呢，还是要还有其他步骤？就先把它冻硬，再来切。还要冻硬它？是，冻硬它比较容易切，切的刀口比较光滑一点，好看。试一下，手秀一下做这个炸果肉啊！噔噔噔噔，哎，看一看，这是我刚才在山哥的指导之下做的这一条这个炸果肉啊。刚才下锅的时候，油一炸，它已经可以闻到这个香味了啊。好，走。赶紧试一下，来尝一下啊，这个炸果肉呢做好。给妹妹。吃。这个肉的香味啊很浓，但是还有一点点水果的这种清香。是，它吃起来不会很腻口。好，给妈妈哈，拿去啊，真乖。它就会有一点不一样，味道不一样，它吃起来不会太腻。不用谢。你干嘛呀？爸爸吃啊，真乖。小棉袄。来。现在我们是要做的是这个红桃果啊。是，差不多。你做的时候给你。这样。差不多。就这样子放在这里啊。好。甜吧，差不多的。混在那里。好，倒掉这个。还有哪里小？包嘅，冇得咬啊，大锅的哈。1、2、3，哇，好厉害！哇，好，可以。这个漂亮。放那个。好来，来，我看我。蒸果肉，出锅喽，怪色佢。来哦。哇，好丰盛啊！来，赶紧尝一尝，这些就是我们过年常吃的一些美食。来，先试这个鹅肉。谢谢。这是潮州卤鹅，试一下怎么样？这个卤味的味道很纯正，你就说上一个就够了，对吧？好，这是给谁方便？小朋友对吧？OK， 好，可以，好，行。这是我们新春的甜汤了。对，这个我们叫做鸭母令，里面有包馅的。这个是我们这边的母鸡是吗？不是，这个是白切鸡，而且是母鸡。吃母鸡吃了就来年没有烦恼。闺女食鬼啵，食了面红咯。那
那这个血蚶是生吃吗？是半生的一个状态。哦，半生的，一定有很腥啊。里面一定有带血，它吃起来才会鲜。再吃菜菜。那我们潮汕人，大家见面之后过年怎么打招呼呢？新年好，新年大堂。新年好，新年大堂。哎，对，说的非常的好，说的非常标准啊。